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生活小帮手安姐。全自动洗衣机，相信很多家庭都在使用，但是不少朋友在抱怨，洗衣机有时候洗的衣服是不干净的，那是为什么呢？其实是这个步骤做错了。下面赶紧跟视频一起看看是为什么吧。现在洗衣机几乎每个家庭都会有，特别是全自动洗衣机，使用也挺方便。但是不少人又说，像这种洗衣机洗出的衣服不干净，而且洗出的衣服会有残留洗衣粉。其实大家可能是在洗衣服时用错了步骤。我们打开洗衣盒，很多人都去使用它，但是却不知道该怎么清洗。可以看到上面已经有污垢。为了让衣服洗出的更干净，洗衣盒一定要清洁。我们按中间蓝色部位的一个按钮取下来，然后将它清洗干净。我们再准备抹布，把里面也要清理一下。里面会有残留的洗衣粉、洗衣液等清洁品，可以看到已经清理干净。全部清理后，我们将洗衣盒放进去。那究竟是哪个步骤导致衣服洗不干净呢？其实是大家用错了这3个小格子。很多人都是随意将洗衣粉放进洗衣盒内，而且用到现在也分不清它们到底什么用途，用错了才导致衣服洗不干净的。先来说最右面的这盒，这个是我们正常预约定时需要用到的盒子，就是你定时预约洗涤的时候，在这个盒子放洗衣液。中间这个蓝色区域很多人都不知道，这里是用来添加柔顺剂，要记住这里不要添加洗衣液哦，因为漂洗的时候柔顺剂才能跟水进入洗衣机。如果洗衣液放在这个中间盒，那你洗出的衣服就会有残留的很多洗衣液哦，这也是衣服总洗不干净的原因。最后这个左边大盒才是我们正常洗涤时候用到的。洗衣服时把洗衣粉和洗衣液放到这个盒子就对了。大家记住这3个格子的用法了吗？另外，平时我们洗完衣服，洗衣机最好要通风，洗涤盒要跟洗衣机门都要打开，保持干燥，以免洗衣机内滋生细菌，防止内桶发霉，也可以延长洗衣机使用的寿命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何让衣服洗得更干净的小步骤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想看更多实用有趣的生活妙招，可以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